也是刚刚有人。因为我刚吸过那个不够，吸不到啦，就都是吸完的。还要抽、哦？是阿嬷，全部都弄吧。没有，再一张，拍照，再一张，拍照，可以啊，好，可以。动作，另外一个嘛，我把它吃完。第二个是丢，头一头雾水，天作之合，是。要看到吗？不，不一样。哎，再弯下去一点。还好弯。小时候我就很叛逆，也很不乖，可是你们都很尊重我，很包容我，我觉得我很幸福，有你们疼我，然后有哥哥也很疼我。我希望未来你们可以照顾好你们自己，健康平安，然后不要再为我们操心。我爱你们，你们要好好的珍惜，好好过日子。妈妈祝你们永远幸福，就祝你们今天的婚礼啊，可以圆满完成。爸妈，你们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一家，就像你们小时候疼爱他一样。未来的日子，我们会携手相伴。这十年的相处，没有太多的甜言蜜语，也没有太多的浪漫举动，很谢谢你在很多地方对我的体谅与包容。我知道我常常会因为很多事情
心情不好，可能在生活上面遇到许多艰难，但是这十年来，很谢谢你一路走来都陪伴在我身边。我们一起经历过很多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情，但是不论如何，十年，我们今天终于结婚了，老婆，我爱你。You are.